中毒了啦，怎么办？我会帮你修，可以。我家电灯也坏了。那就让我为你换上充满爱的电灯泡吧。我家马桶也堵住了。我帮你修，请给我一个机会，让我好好记住你的味道吧。喂，少卿，我肚子饿了，帮我买巷口那家面店干面，不要葱哦。好啊。廷伟，很饿，快点上。好，我会更努力的。我要喝水。好。竹林，你的干面来了。哎，少卿，我等一下还有课，你可不可以去帮我买5月天演唱会的票啊？走。我没有啦，我要跟我男朋友去。哦，可是我等一下要打工哎。啊，拜托啦，求求你啦，拜托。好啦。嘿。喂，老板。我今天可能要请假哎，因为就是脚毛有一点骨折了，这样有点其实蛮痛的。我男朋友竟然跟我说要分手，也不想想他长什么样子。我跟他在一起已经很委屈，他竟然还嫌我不好。我当初到底怎么会下一个人跟那个怪人在一起啦？不会啊，没关系，下一个。好了，没事，我可以回家了。哎呀，票嘞！哎，演唱会的票。少卿，谢谢你今天听我抱怨，谢谢你每次都那么照顾我。如果我男朋友啊像你那么温柔体贴的话，我一定是全世界最幸福的。难道祖宁是在暗示我终于有机会了吗 ？Yes。祖宁啊，放心吧，我一定会成为更好的男人，让你幸福的。哎呀！少卿，你真的是我最好的工具哦，不是最好的朋友，谢谢你哦，爱你，就拜拜。爱我。当祖宁的工具人，算一算也已经第4年了。现在祖宁和她男朋友分手，代表我的机会终于来了。我一定要趁这个机会告白，得到祖宁的芳心。好，走。祖宁，有一件事情我一直放在心里，一定要跟你说，就是什么都别说了，你有东西忘在我这了。那工具箱，拜拜。哦。